聊当下发生的事情，聊现在上映的电影，聊他们的 idol，不需要等到晚上回家，打开电脑，打开蜻蜓再聊，不需要。当下建成一个社区，建成一个群，这个群会让现在所有的 BBS 聊天室、交友软件、聊天软件通通的去死。再然后，我相信我的用户，我所提供的这个平台就足够有影响力了。然后我就会开始做电子商务，我会给实体店铺开虚拟的网上商店，我会专门为他们设计一款支付软件。当我们的用户足够多的时候，我们就会变成一家虚拟银行。你知道你在干什么吗？我在做电子商务啊，我在基于移动互联网做电子商务，基于 PC 的电子商务已经过时了。我在给沃云生挖坟。卢卡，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，我对不起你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我以后再也不跟你任性了。我以后再也不跟你乱发脾气了，我知道错了，对不起。好了，那天晚上，我要是不跟你发脾气，我要是不走，就什么事都不会发生了。这些天我一直做噩梦来着，我梦见你不要我了。傻孩子，我哪敢不要你啊？咱俩还得在一块过一辈子呢。啊，老大呢？我们想给郭新年一个惊喜。惊喜？什么意思啊？今天洛菲斯有一个重要的活动，他必须参加。我们过来接你，也是带你一块去那儿。放心吧，一会儿就见着他了。你先上车换衣服吧，啊！太不像话了。沃云生的电子商务是真正的大生意，凭一款手机软件就想灭了它，你是不是把事情想得太简单了？他的麻烦也是越来越大的，他的电子商务团队已经开始腐败了。正是因为这一点，他才会开始弄这么一个金盆洗手仪式。谁要是以为他是了悟了人生的真谛，谁就是大傻子。在我看来，他就是个缩头乌龟而已。哼，形容得很到位。我的电子商务跟他的电子商务可不是一回事儿。我希望咱们将来这款软件所提供的是所有的社会服务。我希望我们可以交水费、交电费、交燃气费、交一切的生活杂费，买票。买公共汽车票，买地铁票，买火车票，买飞机票，买各种各样的演出票，而且我只提供链接，我只修路，我不收过路费。我希望咱们是永远免费的。投资金流量，但是只要用户的基数够大，
哪怕资金流量，就是资金周转期间所产生的利益，都是可观的收入。您都懂。那李总，今天咱们俩是不是在进行一场龙争队呢？你先得罪了魔晶，然后逼死了社交类的软件，逼死运营商，逼死了聊天室跟论坛，最后干脆把麒麟也逼死了。你还要把卧云生给埋了。你能不能告诉我，如果这不叫找死的话，这世界上还有找死这件事吗？如果怕死，我就不会出来创业。李总，我现在给你提供的是一个历史性的机遇。如果你告诉我你怕死，我现在就走，我永远都不会再回来找你。你数易其主，有人说你是三姓家奴吕布，要执行这么大的战略，如果不能够相信你，我不如不做。咱们俩这样的人就不要再聊这种无聊的话题了吧，别像是一个酸腐的人这样跟我来要嫁人嫁衣，行不行？我第一次出来打工，是给我自己打工，我蠢，所以我失败了。第二次，我给魔晶打工，魔晶也蠢，魔晶也同样成功不了。第三次，我给金正金大少爷和那些运营商打工，那几大运营商看起来强大无比，可其实他们根本就没有顺应时代而为。如果不改变，他们也是迟早的事情。我看好你，如果你是真的有勇有谋，我把我的命给你。不够，不够。你让我信任你，你从现在就要学着低调，把自己隐藏起来，不去跟任何人争锋，学会忍耐，学会保守秘密。没问题。你必须只属于我一个人。你的命是老天爷的，但剩下的一切全是我的。好，你要什么我都给你。但是如果我发现你的脚尖上沾了一点别人家的土，我会让你后悔为什么要认识我。成交。开门。哥怎么样？查好。金总心情好啊，一个人打球啊？听说魔晶今天服务期又停了，是吗？您不知道吗？我不知道啊。魔晶服务期被关这件事情，我只能用4个字形容。您想不想听啊？说出来听听。自寻死路。哎，你说的是魔晶还是洛菲斯啊？我只想告诉您，一旦魔晶死了，市场上马上会出现100多家山寨的语音软件。他们可能没有魔晶那么成熟，但他们一定不会像魔晶那么软弱。他们都会是你的敌人。你一个人再厉害，100多个流氓，你打得过吗？停服务器这件事情，您干得太不明智了。这是个法治社会，
你这么跟我说话，我会告你诽谤的。我知道您不会承认的，但您做事情想过后果吗？什么后果呀？说出来吓唬吓唬吧。郭新年下半辈子可以什么都不干，揪着这事儿不放，告你们官商勾结、滥用公权，我就不信谁手那么大，能把天捂住。兔子急了要咬人了。你现在代表谁啊？魔晶还是罗菲斯？我代表洛菲斯，彭总让我跟您好好谈谈，希望您能考虑清楚。我爸让你赶紧过去，彭总和金城邦都在。去哪儿？贵宾室。这事都惊动你爸了。这是一个机会，没准魔晶的事儿能有转机。如果可能的话，你一定要好好谈。你这么严肃干什么呀？笑一下，要像胜利者一样，面带微笑。很好。别紧张，有尽力。这个卧云生啊，真能作秀。什么时候这个资本圈变成娱乐圈了？哎，都学会演戏了，你这。你好，请慢用。叔叔，您身体都还好吧？还行吧，就是血压有点高。我爸也有高血压。是吧？是。哎呀，这个降压药啊是要终身服用的，很痛苦啊！所以我还是要奉劝你们一句，不要熬夜。尽量少吃那个什么外卖啊，家里的饭菜清淡一些，很好嘛，不然的话，你看我这也是老生常谈，说了他们也不会听的。年轻人搏命嘛，就这样，到老了后悔。可下一代人呢，还吃一样的亏，劝也没用。不受点罪，他们是长不大的。像金城这种含着金钥匙长大的。那就没受什么罪嘛？怎么能不受罪呀？纳兰姑娘不理他了，这就回家发疯啊！我说，我又不能替你谈恋爱，我这老头又没读过琼瑶，虽然有几房姨太太，可是那点经验也用不上啊！就。伯父啊，我和京城之间已经没有关系了，请您不要再说这事儿了。年轻人闹闹意见，我倒觉得没什么，是吧？意见闹久了就不好了。我不是开玩笑啊，纳兰姑娘，你知道，金城对你和对别人，那可不一样。不谈这个了吧？
年轻人的事情，咱们最好不要管。我觉得得管，不能放纵年轻人呢。年轻人有很多不懂的事情，做长辈的就要告诉他们，让他们守规矩。你说呢，年轻人？我就有很多事情不知道，是吗？说说。我很好奇，现在已经不是旧社会了，您怎么就能娶几房姨太太呢？没人管啊？要不说那是万恶的旧社会。哎，怎么，靳总，你不舒服吗？心脏还是心脏。哎，彭总，没事没事。哎，这怎么了？靳总，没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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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年轻人，找个时间咱们好好聊聊。好啊，那您多注意身体。赶紧回去休息啊！郭新年，你招他干什么呀？你疯了？没有啊，我就是很好奇呀。你别装，我知道你是想替我解围，但你不能得罪他呀。是他先得罪的我。说话很冲啊，啊！你这种性格很容易得罪人的，知道吗？这让我联想起你关于国企的那段讲话，蛮尖锐，也很深刻。你看，现在连我爸都说你脾气差，你这样只会得罪更多人。我跟你说了，就是不听。叔叔，对不起啊，我这个人就是说话有时候特别冲，您多担待。
瘦是吧？你说谁是贼啊？说你啊，你是贼。你们有钱人不都高大上吗？都爱回报社会，都爱做慈善。我原来不明白怎么回事，现在我都懂。原来是你们缺德事儿干多了。我警告你啊，我不打你，别逼我。你贼都做了，还那么讲规矩？你动我一下试试。叔叔啊，我最近总是在报纸上看到，说是国家会对科技创新大力扶持，这到底是真的吗？当然是真的了。我跟你讲，你们魔晶这个案子就非常典型。之所以采用仲裁这种方式，也是为了寻找在互联网技术革新的历史进程中，如何处理民营企业和国营企业之间的关系。这是个敏感话题啊。哎，我这么讲话是不是太官腔了？我听得懂，听得懂。哦，那就好。通俗一点讲，创新是国家的动力，在这一点上，我们是坚定不移的。我明白了。好，我们先不谈这种严肃的话题了，说点题外话。你跟我们家纳兰是怎么认识的？实话实说。别以为你有几个臭钱就了不起，动我一下试试。你让我动的啊？走开，臭流氓！说谁臭流氓？哎，叔叔，不好意思啊。说谁臭流氓？说你臭流氓！我流氓什么样你没见过吧？我就让你见识见识。来，亲一个。放开！装什么清纯呀？啊！你自己什么样你不知道吗？我告诉你，干你表上都是婊子，知道吗？婊子，婊子！想干嘛？干嘛？想干嘛？骂谁呢？骂他呢？干嘛？干嘛？想打？你干嘛？打你怎么了？打你怎么了？冷静点！你冷静点！胡青年，坐稳！火气太大，有话好好说。关你什么事？行了，行了，你过来，走，走，过来，走，干嘛过来？老董撵他来呀！过来，过来，走，来，你还愣在这干什么？走。真威风！去了，没事，你走。好了，没事了，继续，邹月。哎，郭新年，你什么情况？你出来了？你现在就已经出来了吗？我怎么不知道啊？怪不得给他们打电话没人接呢，都瞒着我是吧？哎，不是你别激动，我这不出来了吗？啊，这个想给你个惊喜。兄弟，你受苦了，你还好吗？我很好，全虚全影儿，毫发无损，放心吧。我就是觉得有点困了。我跟你说，哎，在里边住上一段时间，绝对能多活好几年。我这在里边天天早睡早起，身体好，这个作息规律啊，健康生活。对，健康生活，咱都得好好活着。
哎，我怎么听说那王八蛋敢把咱服务器全给停了？谁给他胆啊？老大，我跟你说，我可是进去过的人啊，我怕他什么呀？等我见他，你看我怎么收拾他。你要干嘛？我告诉你啊，以后触犯法律的事咱不能干。我跟你开玩笑呢，你别生气。我是被政府教育过的人，我不敢造次了。我就是觉得，我这一出来，直接就给我拉到高大上的俱乐部，我这心里有点不大适应。你们这些个腐朽的资产阶级啊！我等你。喝口水。这也没别人，有什么委屈都哭出来吧。你听到了吗？经常骂干我们这行的都是婊子，利用各种关系，不择手段调来好项目，是有点像。他以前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也这么骂过你吗？他敢，他要敢这么说，我打死他。所以说是我贱啊！他骂我什么都可以。其实他说的也对，你说我算个什么东西？罗维不要我，现在郭新年也不要我。我们分手了，我把它还给你了。温蒂，你说什么呢？郭新年存储了你们往来的语音文件，我早就偷偷听过了。郭新年，你是不是死了呀？郭新年，你是不是死了呀？郭新年，你是不是死了呀？很熟悉吧？你冷静一点儿。这件事儿很特殊，他当时一个人骑车去了死亡谷，没有音讯，我真的以为他会死。只要你有起码的同情心，你都会认为这事儿很正常。正常，太正常了。你到现在还不承认你喜欢郭新年？那你为什么要牵他的手？我都看见了，你牵着他的手进了贵宾室。我现在不想跟你谈论这些。纳兰，你别骗自己了。你拉他手的时候，脸上那份得意是掩盖不住的。温迪，我们今天来这儿是干什么的？你很清楚啊。我们是来谈判的。当时郭新年很紧张，我拉他的手只是让他放松一点，没有别的意思。我有眼睛，我不瞎，看得清楚。 ”
看来老大有点酸。看见没？比跟我都亲。刚才在看守所门口都没见他这么抱我。我一直在想他俩到底什么关系？断臂吗？那你比我们俩了解。别胡说八道啊！这叫做趣味相投。行了行了，差不多行了。哎呀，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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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公共场合。红雨寺方面军终于胜利会师，是北上抗日，还是向西转进？我等着老大给我指明革命道路。前途是光明的，道路是曲折的。请。给你看这还挺大的，别看，别跟老大那么腻歪，行不行？不好意思，还得借用一下。我想跟卢卡单独待会儿。听见了吗？人家说想单独待会儿，没你们俩。Let's go。干嘛呀？说说，到底什么情况？我现在是取保候审啊。就是虽然我没有罪，但是我是案发现场的当事人，所以我得提供证据。我不是问这个，我是问，你怎么就被放出来了？他们怎么就确认你没有罪？庄小蝶在医院急救的时候，有一个血块压迫了她的后脑神经，但是经过验证，这个伤是48小时之前的，是个旧伤，所以作案时间跟我那儿对不上。而且他这个伤也不是酒瓶子砸的，所以作案凶器跟我那儿也对不上。而且，警察还调取了我们楼道的监控录像。你猜，这个庄小蝶有几条腿？几条腿？4条腿。有个王八蛋把她背上去的。但是这个楼道里太黑，看不清这个王八蛋长什么样。但是所有的证据都证明了，这就是一个转移罪证、嫁祸于人的案子。明白了。奶奶，每次我爸给我打电话，总要问郭新年，比问我都多。我爸说，父母是半辈子的依靠，男人才是一辈子的。我做梦的时候就想，等到过年的时候，我要带郭新年回老家，我要像你一样，牵着他的手去见我爸。我做梦都想的事情，现在全被你干了。你说过，在
咱俩不是朋友，但我也说过，我一定不是你的敌人。一会儿，我送你回家。走吧，找他们3个去。进场！陆大，进来！这样。大爷的，打我！劳动到死吧！我打你啊！冷静点！你这是用了哪路轻功？我一不留神就飞过去了。我跟你说，我飞过去那一拳，吃奶的劲儿我都使上了。你是没听见他鼻子断裂的声音，太他妈爽了！以后不许这么冲动啊！这小子，贱在此，大在此。你还要打劫啊？是不是觉得自己很光荣啊？没有，警察同志，我们错了，我们正在特别认真的反省。你们的笔录问询已经结束了，回去等待处理结果吧。那具体怎么处理啊？如果对方不做出和解，很可能要走法律程序。哎，警察同志，我打听一个事儿啊，那个叫孙晓峰的人，你们打算怎么处理啊？怎么，你们和他是一伙的？啊，不是，我们不认识他，我就随便一问。孙晓峰属于故意伤害，情节比较严重，要做另案处理。你们有什么事情，不要那么冲动，可以找我们警察。尤其是你，我们已经调查过了，你刚刚洗脱了犯罪嫌疑，就不要再寻衅滋事了，明白了吗？报告检察同志，听明白了，我回去之后一定好好改，洗心革面，重新做人。疼，滚！少爷，护士下次会注意。怎么样？把大跟陆快放出来没有？刚问完，说刚写完笔录。拿什么去了？什么东西啊？有那么重要吗？老大让我拿的。我看看。哎，你别看了，看了你也看不懂。你们以后注意啊！来，过来看一下，没什么问题，现在就可以走了。东西给我。检察同志，我要报案。
凡有不同，美与众不同，别人眼中的我，谁不想成功，梦醒成英雄，在你眼中我不同。今生只有你看好我，只有你相信我有梦，有你带给我的星空，从未想过离开过。爱带你我走很久，幸好你在左右，陪我从无到有。爱该不该再等候，快将爱说出口，与你相守。幸好你在左右，陪我从无到有。爱该不该再等候，快将爱说